像狗有一个心脏病用药比较特别，它叫威尔刚。对，那其实人也有在用威尔刚，其实威尔刚一开始研发应该就为了心脏疾病。所以呢，这个后来呢，带去那边一拍 X 光就是严重的肺积水。肺积水，对，就是肺里面都是水，然后整个就不能呼吸，所以它才会舌头发紫。它就像是溺水一样，吸不到氧气。OK， 我们刚刚谈到的是这个舌头发紫是因为缺氧的关系，就是这个心脏的血液打不出来嘛，或者到舌头的这个带氧量很少嘛，哈。那肺积水又是怎么一回事？跟这个心脏病的关系？就是正常来讲，心脏可以把，因为心脏的功能就是让血液到全身循环嘛，到肺部排到二氧化碳，然后吸氧气进来。那当瓣膜性心脏病出问题，它会让从肺到心脏这一段路的血流阻变得比较不顺，会导致我的就是血液会堆在肺部的血管，懂？然后肺里面的血管的水分就会跑到肺里面，懂？类似这样子，懂？所以这个 X 光如果看这个心脏，就是一定是肥大，对啊，然后看肺也会肥大。如果它肺的话会都是看到水，就是影像是比较白色，不一定有变大，但是里面都是水。对，而且如果你真的积很多水，它可能会把肺顶起来，你的肺反而就会缩小，你就没办法有很好的我反而会变小。对，OK， 就是照的位置变了啦，所以会拍到的比较小。对，那就是很严重。那还有带去医院，医生赶快把它急诊处理，然后吃药啊，住院。这个所谓的急诊处理是需要做到什么程度？就是会给他有一些，比如说利尿剂，要先把他肺的水排出。对，所以就会用利尿剂让他过多的水分把它排出去。是，对。然后还有就是一些强心药，让他的心脏可以正常收缩。对 ，OK。然后你刚才说，所以这个是急救的部分，那后面呢？请问这些都是侵入式的吗？都需要开刀了吗？没有，都不用。对 ，OK。因为除非说真的那个水多到你要戳胸部把水直接吸出来，是。那通常第一步会先用内口服药的方式做调整，是利尿剂的方式排。因为其实我们在就是心脏病的时候，如果很紧张，让狗狗非常紧张，其实它会会更喘不过气等等。那个你做过侵入性的处理可能没有那么好。懂，对，其实要看状况。OK， 所以其实这个事主们也不用到太担心了，就是只是带去医院，这个如果发现了这个疾病，其实在很快的诊治上面，其实方法也没有到很复杂，对不对？是看医院，就当然要看疾病嘛。是。那其实就住医院，然后住了大概1-2天。然后要观察他的状况，对，然后他就突然跟我说：“狗看起来有比较好了。”对，然后就说还好，谢谢我那个时候恐吓他，叫他把狗带去医院，对啊。事后他做了什么？后来养了一只猫，然后猫出事情再问我，就这样，没有任何的感谢行动。有啊，他说可以叫我去他家看他的猫后空翻。好，然后这个除了这个紧急治疗之后，你刚才说后面要吃药。对，其实后面其实就是要持续吃药。那因为心脏病是一种基本上没有办法被治愈，很难被治愈的疾病。你说没办法恢复啦？对，现在有很少量的，就是瓣膜性心脏病，目前是有说，手术有机会把它修复到。有人类也有嘛，去帮你补瓣膜啊，对，类似。可是那个在台湾相对很少见，那个费用也是另外一种考量。是。那其实现在吃药还是主流。对。药物选择很多吗？就是基本上必备，就是因为其实狗狗的心脏病已经研究了好几十年了。那现在其实已经有找到一些药物，就是第一线最适合用药。那基本上大概吃2种药，它就可以很好的控制它心脏的症状。发现的越早，效果就越好。狗狗很愿意吃这种药吗？狗相对挑嘴的人很多。挑嘴的现在兽医师都会有糖浆啊，或者胶囊，就是有不同的方式，或者那些药其实是可以混在食物里面跟罐头一起吃。对，那药味其实也没那么严重。现在药大部分都会尽量调。对啦，在动物这一块都特别会去调适口性。如果是狗已经算是好相处的了，对啊，猫又更难相处了。对啊，对。不过有很多狗狗也是就是比较挑嘴，歪嘴鸡。
拍隧道。骂狗是鸡，这好吗？哦，好，然后所以这个是就是目前其实看起来这个治疗上也是还蛮单纯的哦，就是看疾病的严重程度，如果是比较越早发现，需要的药就越少，越单纯，对。那有说这个如果这个早期发现这个狗狗的心脏病，只要这个肯吃药啊，好好治疗，它活的岁数会还是很长吗？那如果越晚发现，它活的岁数会不会受到影响？这样子的统计资料吗？就是基本上我们心脏病可以就是分2种，一个就是我刚刚讲的那种基本的药物吃了就有效，那跟比较末期的就是只靠那2个药物不够，一定要加很多其他药物的，那如果是比较后期的那个太晚发现，其实就几个月，甚至可能更短，对，像我刚才朋友那个他就是大概2-3个月吧，哦，还是只有2-3个月。对，因为他那个已经很末期了， 因为那个水都已经积到很多。不过他有说，至少我跟他讲的这个，让他跟家人有心理准备，是好好可以慢慢的准备、跟狗狗就是后面的这些时光，就是在相处时光之类的。那如果比较早发现的话，就是虽然有症状了才发现，那他其实还正确吃药也是可以活个好几年。OK， 对，像我亲戚的狗就是马尔济斯，不是马尔蒂夫，他就是。到底有多爱这个梗？不好意思，可尔必斯好，对，那就是发现之后吃药控制也控制了好几年，3-4年有。OK， 对，那这个算是控制的比较好的。你现在讲的是已经有外显症状才发现他有心脏病的这种，所以不是那个真的很早期的，因为体检发现的那种早期症状嘛？如果已经有症状，统计上研究有说，可能可以。有吃药跟没有吃药可以多活大概平均可能就是几个月到快到1年而已，对 OK， 所以我们还是要有心理准备一下，就是听到现在刚刚听起来好像这个治疗不是很复杂，但是其实它能延长的寿命其实还算是有限啊。对，就是说等到他已经有这些外显症状，我的意思是说心脏也大了，肺也这个积水了，然后就算紧急帮他处理，然后后面有药物可以治疗，可是看起来那个时间是其实有很多人很幸运是3-4年，对，但是也有可能几个月的这样子的时间而已。那虽然也许有人会觉得可能延长的时间不够久，那就不知道要不要给药，但其实如果是有给吃药的情况下，就算它的寿命可能只有延长几个月好了，它这几个月狗狗都是舒服的。为什么会有人这样子想？就是给它吃个药，它就可以多活个几天，然后那个药物是会让它的状况明显变，会明显变好。对，也就是说，它可以恢复到一只快乐的狗狗。对，这样还会有人考虑不给它？还是有人对药物的了解不够多？还是这个药很贵？还是这样？其实它也不会真的到很贵，就是我们因为人的药都有健保嘛，我们对于健保的这个，因为健保帮我们省掉很多医药费，台湾人是没有药贵这个概念的啦，就是标准比较不一样。可是我觉得那些都是值得的，因为你可以让狗狗看到明显的改善。是。对，那有些人可能就是我知道你在讲什么。你在讲的意思是说，这个台湾人因为健保的关系，所以把药贵这件事情的那个标准值拉得很低，对吧？很有可能他的狗狗一天要花个这个几百块吃药，他就觉得对，而且其实也不会到一个月可能2-3千块，这样要看体型跟每个医院。这是每天吃吗？还是什么？对，每天要吃，每天吃，然后一个月大概是2-3千。可能对 ，OK， 这样是算一天是多少钱？100块，100块以内。对 ，OK， 但要看狗的体型跟疾病严重程度嘛。我之前的印象是马尔济斯，那就是今年就是体重比较轻，那吃的药相对比较少一点。懂。对啊，我要剪一下我的手机，因为我来算一下钱的问题。这样是大概这样是多少哈？我假设它活很好，好不好？假设它活很好哈，就是你刚才说然后算一个月3000会比较算100，算高一点，紧绷好不好？你说3000好不好？你刚才说2000到3000嘛，对，所以我们算高的哈，3000是1个月哈，对。然后你说这个1年有12个月嘛，对不对？好然后3到4年，我们给它算紧绷啊，算到4年啊，这样多少钱？人客啊，你14万。
可是不是马上从口袋掏出来才吸满嘛？就是你这个一个月赚的这样。没有，我只是在算一下啊，对，没有错，这是10几万，对，这细吧？这样还有人啊？好了，我们真的不能，我们是既得利益者，我们自己有稳定薪水，不见得每一个人都有稳定薪水了哈。对，好，但是就是显然这个是如果是一般正常的人是绝对可以负担得来的一个药费。那其实也活到30年也不一定那么。也不一定每个人都会活到30年，但是至少毕竟因为通常到有这个心脏病的狗狗，它年纪比较大，我们也跟它相处很久了。其实它就像是家人一样，对，你也不会忍心看着你的爸爸妈妈因为疾病受苦嘛。对，但是我确认一件事情，就是说，因为有时候是烂拖着，就是他可能只是活着，但是他没有办法生活自理，生活品质是不好的。对，是你刚才说就是有吃药的话是会恢复到一只快乐狗狗的，就是他基本的生活就是就是偶尔去散个步啊，然后自己吃东西啊，然后跟你玩啊，都是 OK 的。那只是说，他的心脏病不要让他太嗨、太兴奋，其实应该就还好。OK， 这很重要对，因为有时候就是你只是把他救回来，但是他整个人的状态还是很不好啊，躺在那边啊，那个对大家而言彼此都是一个煎熬。可是其实心脏病的后期其实是可以，就是这几年的延续过程当中，还是可以帮助他有一个比较好的生活品质的。对，是这样。对，那现在其实有一个新的观念了，我们一般都会讲说预防重于治疗。那的确，心脏病这个我们前面有讲到，它没有真的什么可以特别预防这个疾病的东西。但是如果你在还没有症状的时候，一些健康检查，发现他心脏就变大，如果你那个时候就开始给他吃药，那个时候吃的药会更简单、更单纯，而且他就会也有这样子的药，对，他可以平均统计可以多活15个月，比之前那个不到1年还要长。OK， 好，对。就是在早期就投药给他的话，对，可以让他的后面延续时间再更长一点。对，而且这个15个月不是说它其实不是延长寿命15个月，是延缓症状出现15个月。等于说前面它比一般有心脏病的狗可以多很多，完全是属于健康状态，对，就不用说我跑一跑就没有力气啊，或是担心会喘啊干嘛的。了解，是更好的生活品质。对 ，OK， 还有什么样子？你有在这个临床或是身边看到什么样子的案例是跟这个心脏病发生有关的吗？没有，这是其实大部分因为我刚刚讲的那个东西，它是一个比较新一点的研究。那以前的大部分来的其实都是得到心脏病之后才会来。是，对，是啊，有什么病人的这个对这一块很离谱的反应吗？病人的主人啊，很离谱的反应。大家对这个疾病的认知度，你觉得都是第一时间就？其实算跟其他疾病讲起来算相对好一点沟通，因为人类也有心脏病，虽然不完全一样，但是你只要跟他说心脏病，他们大概可以知道说它是一个大概怎样相对严重的疾病。对，狗狗的心脏病的这个卫教的资源是多的吗？好像没有很多。对，因为其实一般养狗的人他比较因为一般养狗一开始比较年轻的狗，那它不会立刻有心脏病。那一般人比较关注的可能是它的皮肤、寄生虫、皮毛啊，对外观啊，比较肉眼直接看得到。对。那对于一些年纪比较大的疾病，其实通常是他的狗狗出现这个症状，医生跟他说有这个疾病，他才会去查相关资料。对耶，其实你讲这件事情很有道理，就是说我们这些当这些动物主人的我们其实并没有因为狗狗的这个进入老年之后，我们这些主人也进化了，我们还是用一模一样的方式在对待它，然后呢，等到它生病了再来处理它生病。可是并没有因为说它已经进入7岁了，所以我开始这个饲料怎样啊，我开始运动量怎样啊，好像都没像人好像说我到了几岁我要注重什么之类的，对，狗比较没有这样的关系。健康检查，然后我有没有开始去准备卫教那个去读一些疾病的资料什么，跟像都没我们是不是应该来推一个那个狗狗主人这个老年狗主人的这个10大应有行为或什么之类的东西来提醒大家一下？
现在坊间就是有一些兽医师们其实很想要去让主人注意到，老年狗需要。老年动物不止狗猫也是要注意哪些事，所以其实他们也有在自己会办一些讲座在推老年医学嘛。对啊，这个人的老年医学也很难推，你知道吗？就是这个台湾现在说真的其实是蛮老的可是呢你会发现就是我们自己都没有进入老的状态，因为我们刚怎么一直把人跟动物比喻在一起反正就是人不体检所以猫狗都没体检然后人没有准备进老年，或者是说并没有因为比如说这个公司帮我把健保的这个保险的这个资费方案改了，我并没有因为这样做了什么老年的这个准备动作退休金应该不算嘛我的意思是说退休金是国家系统在存我的意思是说我们并真的都没有这个认真在准备好像也没有人来 cue 你说这个时候你应该要怎样这样子感觉我们应该来做一些这些事情好，然后所以呢就是这个就大概是心脏病的部分有什么要补充的吗？没有特别要再补充。可是这样照你这样子讲起来，其实这个疾病算是非常非常单纯的，就是他真的要治疗，其实也有很多要注意的地方。对，那个可能要到比较心脏专科兽医师，比如说他会看他瓣膜的影响对于他血液逆流的状况到底是怎么样。那再来就是这种心脏疾病有可能会同时有心律不整。对，然后对，那有时候吃基本的药物，它可能还会有不同地方的血管的压力会过高，那可能会需要另外吃一些特别的药。那其实像狗有一个心脏病用药比较特别，它叫威尔刚。对，那其实人也有在用威尔刚，其实威尔刚一开始研发应该就为了心脏疾病嘛，对，好像是高血压，对，它是可以降低一部分的就是肺高压或者其他局部的血液的压力。对，那在狗一些心脏病的状况也会需要。对。那前面讲的就是刚刚前面讲的是一个比较一般的状况。对，因为难怪我听起来一般。如果真的要讲到那么细，那个有很多东西要讲，对，会比较但是就是我们还是应该要附带讲一下，不要让大家觉得这个简单处理了或者没干。确实也不用怕啦，但是就是该发生就会发生只是就是说里面细节还是蛮多，最重要的其实还是这个医疗资源就是要给专业的人士处理。对，因为不要自己觉得他好像比较好，我就吃比较药就给比较少，或是我觉得他比较严重就给比较多。在没有兽医师的建议之下，自行调药量其实会风险是很高的。你说有一些病人在后面这个处理的时候会自己帮狗狗调药，向加后大，有的是台湾人就会，是不是？因为我爸妈也是那个觉得最近血压好像还好，就爱吃。对，然后最近给那个改成这个血糖高一点头血过来听听多吃，只要才正常吃啦。这个那另外就是因为其实这个疾病它是可能会逐渐恶化，慢慢变差。所以就算你都稳定吃药，它可能会慢慢症状变严重。那其实对于已经有心脏病的狗狗，我们都会就是它有在吃药了，你还是要去看一下它的呼吸。然后会建议就是在它休息没有很兴奋的时候去算它呼吸的次数。那如果可以的话，理想上你最好每天都算一次，每天固定的时间，这样才可以比较嘛。如果它的呼吸速度有明显变快，那可能就是他的心脏病变严重了，你可能就需要提早带回去医院做检查。对，狗狗正常的1分钟的呼吸是多少次？15到30。这是差异也蛮大的，大型犬、小型犬。其实我们一般会说，如果是有的时候每分钟40以下或50以上，就可能要提早回来。对，就是有2种嘛，但基本上因为每只狗狗的个体差异会不一样，所以我们的一个基准其实就是你先看你的狗刚吃完药或者平常休息的时候，你现在狗狗健康你也可以看它平常趴在那边休息，那它1分钟大概呼吸几次，那如果你觉得你那边量1分钟数太久很烦，你可以量15秒，再把它乘以4，算个大概值。那按照每只狗它自己的呼吸速度，看有没有突然增加，这个可以当做一个很好的标准。对啊。这又开始这个我们在人药那边有一个这个讨论，有一个
算清单嘛，就开始可以做一个清单，必须要用爱才能发现的疾病啊，就是平常就必须要很用心，他才能去这个洞察分毫，马上就发现这个疾病。看起来狗狗心脏病要放进这个用爱才能发现的这个疾病里面哦。对，但是就像你说的了，就是说这个就算它已经开始传了，这其实都已经算是累积到一定程度的了。对，然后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另外一种反例，就是以前大家会觉得狗在咳嗽就是有心脏病，但其实现在有比较新的研究有出来说不一定，因为像狗咳嗽可能是过敏气管炎干嘛的，它不一定直接是心脏病，所以如果你发现狗有咳嗽，你也不用直接绝望说我的狗有心脏病了怎么办？其实你要做的应该是带去医院兽医师检查，去确认它是什么疾病，对症下药。那我再顺便补问这一题就是咳嗽这个症状，这个是咳嗽这症状一样是发生在这个心脏已经肥大的后面。一般的，因为我们一般讲肺积，就以前的观念会觉得我肺积水，那肺积水里面就会有水，所以我呼吸的时候可能会不顺，比较容易咳嗽。但是后来研究是发现两个不一定有那么之间的关联性。了解，对，了解。所以在这个心脏肥大后，然后肺也积了水，可能会出现咳嗽这种状况。对 ，OK 只是咳嗽有可能是因为肺积水，也有可能有其他的关系但是 anyway 啦就是无论怎样就是咳嗽显然都是一个需要带去让兽医师看的状况了。对。你这类人没办法就是越问你后面丢出来的东西越多就怕讲太多大家会睡着因为比较因为我还是觉得就是说大家听众就是或者是大家我们面对的是一般的民众嘛就是告诉他我在日常生活上怎么样是有用的资讯所以看到什么他觉得应该是什么我觉得这是比较重要的啦所以显然咳嗽啦这也是一个症状然后很喘是一个症状，舌头变紫也是一个症状只是我们要说看到这些症状的时候你就已经是代表你不能迟疑了。对，因为它已经是下半段了，有可能就已经在后面，有可能已经是下半段了，因为上半段的发生呢就是默默在发生